哎，小明，你今天好像又迟到哦。没有，我今天早上我手表慢掉。你今天早上手表才慢的咩？你这样子每天迟到哦，我们的 production 哦很辛苦嘞。你真的是要想一下办法了，你知道吗？你这样子哈、哦，因为我们的那个 production 的 schedule 是很紧的，我们没有时间这样子给你一次迟到啊。我要找最准最快的手表。嘿，庆国来这里。嗨，你好。听说从2001年开始，就是为 MotoGP 做了 official timekeeper， 然后这个是他们历史悠久的 official T race 的款，经典款，都是经典款。MotoGP 我知道，哇，帮 MotoGP 算时间，这样这个一定是很准的喽。没错。哦，哇，我看它这个款式是真的是很精致啊。然后这个，哇，是一个 break 来的是吗？我看到好像这个好像是那个 caliper。然后一个 disc 盘这样子，没错、啊、这个的设计元素就是来自于 motorcycle 的它的那个 brake caliper 跟那个 brake rotor、哦、OK， 哇，是整个看起来很 man 的感觉哦。然后这个表带哦，它是它有缝线，可是它看起来又不像是皮哦。其实呢，这个表带还有两个元素在里面，就是前层是皮，后面是 rubber， 它是二合为一的。哦，哇，这样很好耶，就前面看的是比较漂亮啦，然后后面是 rubber， 我流汗的话也比较容易。比较容易打理咯，没错。哦，哎，不过我看到这两个好像不大一样啊，是有什么分别吗？这好像比较大力一样。嗯，其实呢，中间这里它是 automatic， 隔壁那个是 battery 来的。哦，这是它们的分别。OK， so automatic 它不用 battery 的。所以这个就是我只要有带它就会走了。没错。哦，这个也是很漂亮，而且里面还有是有秒表是吗？计时的啦，它是计时表，两个都是计时表啊。其实这个很最适合我了，这个说我了啥？这个手表多少钱啊？你还是经典款啊 ？T race 啊 ？T race 多少钱啊？So 这个 battery 的是价值3250马币，然后它全球限量只有4999个而已。哦、OK， 哇、那这个嘞 ，For automatic 呢，它的价钱是5550马币，然后全球限量只有3333粒而已。这个更加少，更加少，没错。看到这边还有这个摩托帽啊，这个又是什么款式、这里还有更多，它是赛车手系列的。哦，赛车手系列，像这个99号是那个谁咯？那个什么 Lorenzo 啊？有黑龙人说没错，就是9号、然后这里还有一个是12号 Thomas Dudi、然后还有这个，这个我知道，93号，没错，最出名的这个，可以给我看一下吗？可以。哇，所以这个也是 T Race 的系列了，全部都是 T Race 系列来的，同样它的表带也是就是 rubber 配这个 leather， 然后表面方面它就是有自己的一个专属的设计了。没错，我看到它这个也是有这个 break， 然后中间这边是比这个经典款就稍微有点差别了，那这个是 Lorenzo 的，没错，然后看一下其他的，可以，说这些也是限量版，都是限量版，他们每一个的那个限量那个数目不一样的，都不一样，都不一样，是有特别的号码吗？还是都有特别的号码，每一个车手的那个限量款数也是不一样的，然后这是 Thomas Ludi 的12号，哇。蓝色，没错，所以这个也是2020年的款式了，全部都是2020年款式来的，还蛮特别的哦，就每年都是有一个限量版，然后有一定的这个数目而已，全球限量，对不对？全球限量，没错。哇，这样这个和这个是多少粒 ？OK， 罗兰说呢，它是全球只有1999粒而已，全球、很少，还少过那两个 official timekeeper 的。哇，是我。对，然后这个更少，1212粒而已。哇，这个更稀有。对。不过这样我就更好奇了，后面那个93号冠军车手是多少粒？没错，这个5届 MotoGP 赛车冠军呢，它的数量其实是比这两个来的多了，因为全球太热门了，太好卖了，他们也做更多，对。然后这个全球也是只有3993粒，我、后面有号码的啦，有号码的。哦，他每一颗都会写出他们的那个限定数量跟一些它的这个 detail， 它的 detail。这个它中间还有它这个妈妈快车招牌的那个 logo， 这个蚂蚁，蚂蚁对，在中间那边它是 3D 的，在它的整个面那边，是哦， 3D 的，你要仔细看才能看得到。对对对对，很精致。可是这三类它是 automatic 的吗？都是 battery 的。哦，都是跑 battery 的、没错。哎呦，这样我觉得哦， automatic 比较适合我啦，我整天忘记这个忘记那个啊，电池一定是忘记换的啦。所以如果讲 automatic 的话，就只有这里咯，可以拿出来看吗？可以。其实呢，它的几个款里面，最后是它，其实看起来也很运动，是啊，对，也是哦，旁边哇这么厚，对，然后这个是它的 button 哦，哇，它连它的这个都很精致哦，就是有这个 Tissot 的这个 logo 的 design， 看一下的，哇，它后面
这个是只有这个 automatic 才有吗？只有 automatic 才能看到它的这个样子，这个 rim design 吗？没错，哦，这个很特别，哦，这个很漂亮。这边还有这个 carbon fiber design。嗯，其实呢，这个automatic 的盒子呢是第一次以来出的一个 dia design， 然后它呢其实，哇，是整个 dia 这样子，而且还有这个 rubber， 哇，那这种是 MotoGP 的 dia 来的。哦，是啊，对，那纹路是 MotoGP 打下来的，对对对，嗯，比跟这个摩托猫比起来就比较特别一点啦、啊。然后重点是里面还有这个真的 carbon fiber。哇，今天一次过看了这五颗都很漂亮的手表，一时之间不知道怎样做选择嘞，不然你们帮我选啦、啊。是你们的话，你们会选择 T-Rex 经典呢，还是这个车手系列的手表？在下方留言给我知道啦。我叫这个洗车佬买给我，不然他一直 complain 我，一直迟到啊什么之类的。OK 啦，那今天这个影片就到这里结束，在这里也要感谢这个 T-Show 的 Wallace， 谢谢小明啊，帮我们介绍这个 T-Rex 系列的手表。朋友们，如果你们对这个 T-Rex 手表有兴趣的话呢，你们可以来到这个 T-Show 为全马九家是吗？没错，九家的这个旗舰店选购。那这个大家该都听到了，它是这个限量版本的手表，所以要的话就要快哦，不然就被抢完了。好啦，喜欢我们这一期这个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分享还有订阅我们的频道。我们下一期的节目再见，拜拜。